哎，打开灯。好嘞，灿灿。哎呀，菊宝你叫的像翠鸟似的，真脆。哎呀，偶像，丝袜美男。大帅，你睡觉睡的啊，这么从容，这么惬意。啊，胖虎在那边呢。胖虎不用迎接我了啊。哎呦，苗苗跟上来了。那边还有洛伊。这些猫天天都是一看我上来就很开心。啊，咋了，闪闪？对了，今天我给你们又带了一样法器，给你们看投影仪啊。英俊，你下去，我要用这个地方，这投影仪没地儿坐，我要坐这个上面，好不好？英俊，英俊快下来，我要用这地方，投影仪没地儿放嘛。这就是我拿的投影仪，你们别舔镜头，我先把电插上。你看，偶像过来，待会儿看啊。我给你们找节目，你们起来了。这个灯光有点晃的很啊！哎呀，都去了。哎呀，偶像已经抓上了。打这个灯对会儿看吧。英俊，别舔那个啊！你一舔完那个镜头就污了。对，快看去啊！和我一起看。你们臭不要脸的！我说怎么一点人都没有了？下去。不要声音，你们主要是看这玩意儿。嘿嘿，这几只猫还都在看呢。酸菜怎么样？酸菜在家看过没？对，这不对吧？你看，怎么的？一会儿又跑这边来了？去看图像去。哎呦我去，学鲁智深呐，还俩手一起上。这个小玩意儿你们能感兴趣点吧？喂，酸菜，别咬线啊！胖虎蹑手蹑脚的过来了，主要是要看猫的反应。李宝、闪闪、菊宝，快看看上面，看看那个大屏幕里是谁？哇！那是我们家曾经的一群小猫。哎，看这个，呀！闪闪，看里面的猫哦，那都是你生的小宝宝。你看这窝小猫有多好玩，这里面还有路易呢。关闭灯，你好好看一看，哪只是路易？打开灯，这是我们家的视频。你们看，这还没有版权限制。对。我们自己家猫看自己家的视频，多好玩。英俊呐，英俊，别出去了，别下去了。这几只小猫里面有路易。这个好像就是路易，有，这是纳比。你老上后面抠啥去？你看胖虎多老实，胖虎就在那安详的看，慈祥的看着这些晚辈们。你瞅英俊，你干啥呢？那是路易在外面呢，路易想进来看看自己啊。完了。今天的放映就到此结束了。